耳环里面只有一个是攻击，就是这个活鹿角耳环。你要买这个去冲也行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攻击力主属性，优先顺序是命中第一，再来是攻击排第二，防御排第三。所以如果你要以优先顺序的话，攻击力会在防御之上。那反正耳环强化上去的附加属性都是加防御力，所以没差，都一样。看你今天是选择攻击还是选择防御都行。那我们假设我们选择的是防御好了啊，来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耳环你今天是中氪或小氪，可以买白的跟绿的来做。但今天如果你有能力的话，我会建议直接用蓝的。为什么？你们用看的就知道，因为它耳环比较特别，耳环有这个领冬可以制作的，领冬基本防御是5，你今天加5的白绿耳环也才5哦。你说好，那我今天我用耳环2的，我用那个绿色耳环冲到加5多少？基本防御2再加5 7防，领冬我加3就8防，我就已经8防。所以耳环我会建议用蓝的，不用绿的。刚刚我介绍视频里面，我都说项链戒指可以用绿的跟白的取代，但耳环我说用蓝的，因为耳环有个领冬，防御很高，防御极高，而且你就算你防御打平，你还多了一个属性，跟多了一个减伤，而且它是全减伤哦，不是什么近远法哦，它是全减伤2。这个耳环是我推荐的。好，下一个这个手环呢？手环我记得也是没什么选择啦，对吧？避刃太贵了嘛，避刃太贵了，你做出来你也不太敢点。不是避刃太贵了，避刃应该说避刃好用，但是避刃3%伤害跟4防御，他们两个都是加暴率2%，对吧？两个都是暴率2%的情况下，为什么我会选择无寄生不选择避刃呢？因为你前期攻击力不高的情况下，这3%加成的不高，可是4防御你会直接变弹变硬，这个法伤。那你说绿的可不可以用？绿的也行，也行，你可以用攻击平原手环也行，但是我还是推荐你要么用无寄生，要么就用避刃。如果是近战的话比较硬，如果你是近战玩家就是用无寄生，因为蓝色的攻击戒指只能用打的，不能制作，所以近战比较惨，近战就只能用这个啦， sorry 啊。那你攻守跟攻守还可以选这个二选一，其实这两个选择啦，看你怎么选。法师也是一样，有法伤，法师也是随便选，法师攻守可以选的，但是近战就只能这个了，没得选。或者是你要用这个，但是你会少洗一个属性，所以你们看我的部位就只有这两个是蓝色，这两个就是绿色，因为我知道这两个有很好的绿装跟白装可以取代。腰带的话你可以选择什么呢？北风嘛，还有酷寒，我记得比较贵，酷寒比较贵啦，没有人在冲酷寒。打架用这个异常抵抗，挂机用回魔，二选一，是这样子。那你说为什么没有绿的跟白的选择呢？因为药水量基础值差太多，这个200，这个100，这是绝对，这是无法弥补的差距，你的练功的持久度无法弥补，所以这个腰带没得选，只能用蓝的。好啦，今天屁话讲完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干大事了。来，打王了 ，right now， 哎呀，让你们看一下什么叫技术台啊！真正的技术台就是长这样子。Attack， 北七枭雄，无敌，反击，下雨，跑，哼。开战，回避，下雨跑，无敌，洗内，再下雨跑，啊靠呗，他回头啦！洗吧，好，重来，没事，重来 ，round two， 他回补了，来，回避。下雨，反击，无敌，跑 ，F 唯一技术台，别的地方看不到。他回头啦！可怜呐、啊！干，冲他小！干，他又回去了，操蛋！我相信我，我一定可以把他干掉，我今天一定把他干死。来。下雨，回避，无敌，反击，无敌，闪，跑，
在哪边？在靠背，在哪边？在哪边？在哪边？树呢？靠背，树在哪边啊？完了，迷失症。等下树在哪？不要不要，先被打。等下等下等下，先被打我。不要。但我找不到那棵树，操！那棵树去哪里呀、啊？哎、欸，那棵树怎么不见了？不是那棵树，我突然迷失方向了。你、欸、看这个王是本靠背啊，这样偷几下武器，然后我就跑，又偷打几下我就跑。我们不要贪刀，刚刚有点贪刀，我们这样子跑，有机会有，这样有机会过，来打。啊，无敌！我们不贪刀，不贪刀，绝不贪刀。再打一下就跑，吐火跑。没事，不要紧张，他不会下来，他不会下来。应该可以再撑，应该可以再撑一个，再撑一个无敌，再撑一个无敌，拜托，再撑一个无敌。OK， 再撑个无敌，打一下我跑，好跑，这时候跑，这时候跑，上去，上去，下来，上去，下来。我看差一点，来。打下雨，再打一下跑，好，我跑，这时候跑，来下一轮，翻滚，跳跃，反击，召唤，跑，暴走，他暴走了，哦，这套加快速，这套很快，这套很快，看，妈的，跟鬼一样，来打，无敌，下雨，跑。翻滚，好，下雨，好，哎、欸，走喽，哎、欸，高歌离席，我上来了耶，哎、欸，是不是他是 bug 啊？你是不是不想让我赢？没事，没事，我们刚刚这一场蛮稳的吧？这场应该蛮稳的吧？哎、欸，他为什么这样子啊？是我的问题吗？对他这个其实角度，他这有时候他就是。上面到这边到这个位置，他就会回头，他就会回溯。下面到这边会回溯，而且下面这要抓一下，就是他如果下面这边他有先抓你一下，你跑上来，他就会判定说哦你上面。可是如果下来他是跟你到这边，他没有先攻击，他到这边就会回溯，就会跑回去。所以这边我刚刚为什么要抓他打我完，他打我一下之后我就跑，因为他打我一下到这边还是会上去，他会判定哎、欸、我在上面。不是重播啊，这个王真的鸡巴啊。我想把他打死，我超级想把。我们目前这个伺服器能够干死他的只有两个人，一个叫做杨俊，一个叫做芥窗，只有这两个人可以把他干死，因为他们两个是红变，其他人基本上都干不死他。那我就想把他干死，我干死，翻滚，挡招无敌，好，三连射，吸血，好，乖乖不贪刀。哎、欸，不知道那个制作人有没有看过这只网啊？请问游戏制作人可以打赢这只王吗？你知道你设计这只王这么鸡巴吗？这只王跟鬼一样哎、欸，要怎么打？下雨，喷大喷发，无敌跑，看这样就没有问题啦啊！这场必过，找到问题了。你们现在希望你们人人都可以一次通关，不要跟我一样这么蠢，这边当智障，当小丑 ，Joker， 我不贪刀，你贪刀个屁！跑回去，乖，耶、yeah, ，听话。可以了，排喷翻滚下雨三连斩无敌，二三好打完跑，干错赛错赛错赛，卖了，加油，最后一条血，加油！干，你是冲杀小，无敌！哦，这两轮他就死了，加油，加油！哎、欸，死！哇哇！打死了！好累哦，干枭雄，激情老王，我枭雄过了，你过了吗？
好啦，我们到第五章节，哦，干打到快头破血流。